现在全网超过1半的比特币筹码都处在亏损状态，听起来很危险，是吧？但是呢，全球资管巨头富达，也就是 Fidelity， 却在刚刚发布的这个2026年7月数字资产策略月报里，把这个亏损筹码超过50%的指标列为了一个必须重点关注的筑底信号。那更反直觉的是，上一次这个指标突破50%，还是在2022年 FTX 暴雷之后的市场低位。所以今天这期我们就来仔细拆一拆富达的这份报告，机构看到了哪些底部信号？这次暴跌和过去几轮熊市又有什么不同？那接下来真正能让市场走出低谷的3个催化剂又是什么呢？赶紧点赞、订阅、安排上，我们直接上数据。第一部分，3大主角惨烈回撤，这背后的真相是什么呢？首先呀，我们先来看看富达给出的这份上半年成绩单。说实话呢，这组数据确实是挺扎心的。比特币6月收盘呢是直接跌到了58,526美元，单月暴跌20.45%，今年以来已经跌掉了33.11%。而以太坊呢，6月收盘跌到了1570美元，单月跌了21.66%，今年以来直接接近腰斩，跌了47.09%。Solana 6月收盘跌到了74美元，今年以来的跌幅呢也达到了40.9%。看到这组数据啊，很多的新手小白可能已经吓得割肉离场了。但大家注意啊，这3大主角虽然都在下跌，可是他们的下跌动能和幅度跟去年，也就是2025年10月那一波相比，已经出现非常明显的抛压衰竭特征。这什么意思啊？就是说卖盘呢正在被慢慢的吸干。那这时候大家就会有个疑问了，为什么呀？这大资金还不进来拉盘？富达呀，可是在报告里用了整整2大页，把答案指向了华盛顿，也就是美国国会加密法案的推进。目前呢，国会手里有2张牌。第一张牌呀是这个 Clarity 法案，那这项法案呢要明确划分 SEC 和 CFTC 的管辖权，哪些加密资产呢是属于证券的归 SEC 管，哪些呢像比特币一样属于数字商品归 CFTC 管。一旦分清楚，这样就能彻底的打消那些机构的合规顾虑。那第2张牌呢是 DCIA 法案，那这项法案呢主要是给加密交易所和经纪商建立一套合规的注册制度。富达还透露了一个非常关键的细节，虽然呢这 Clarity 法案已经在参议员银行委员会高票通过，但它呢现在正处在这个夏季休会和中期选举的这个政治时间窗口危机里。民主党和共和党啊还在为了这个稳定币的收益、公职人员道德规范这些细节不断的在扯皮。这里呢秘密也要提醒大家，华尔街的传统养老金和主权基金在这套合规框架正式落地之前呢，是绝对不敢大规模进场的。但是富达呢也给了市场一颗定心丸，哪怕呢国会法案暂时是卡住啊 ，SEC 和 CFTC 也在通过行动授权，主动推进这个监管清晰化。当监管的靴子真正落地的那一天呢，就是主升浪启动的时候。绝大多数人被套，反而才是铁底。那么重点来了，这是整篇报告里最精彩也最颠覆认知的这个核心逻辑。我们先说第一个啊，减半周期依然是有效，但是呢，这报复规则是已经变了。我们大家都知道，比特币是有这个减半周期的，但比特币的第4次减半周期是从2024年4月开始，一直到了2025年的10月呢，比特币呢直接是冲到了125260的这个美元的顶部。那整个过程呢是用了535天，这个时间呢是完美符合这个历史规律的。但大家要注意啊，本轮周期到目前为止最大的回撤呢只有53.2%，而前3轮的回撤全部都高达这个76到84之间。这说明了什么问题？说明呢，在当 ETF 和机构进场之后，比特币已经变得更抗跌了，暴跌着也是砸不动了。当然呢，这也意味着未来比特币暴涨的倍数啊，可能也会慢慢趋于平缓。那第2个是一组非常打脸的数据，在历史新高买入是最蠢的。富达呢对比了从2017年以来的3种买入策略。第一，只在比特币创下历史新高，也就是 all time high 的时候买入，最后的回报倍数呢就只有1.34倍。第2种，只在比特币跌破200周均线，也就是200 WMA 的时候买入，最后呢回报倍数是3.09倍。第3种，你猜怎么着？不猜顶也不猜底，每天呢就是无脑定投，就是 DCA， 最后的回报倍数啊反而是高达3.9倍。而且呢，在2026年比特币跌到200周均线下方的时候呢，只有12天。所以机构真正想告诉你的就是，别去猜顶，也别去预测底，克服人性的恐惧，在无人问津的低位坚持定投，才是赚大钱的真理啊！第3个，也就是最震撼的指标，亏损筹码呢，现在已经超过了50%。
那富达监控到呢，从2025年10月开始回调以后，全网处于亏损状态的比特币供应量占比呢，第一次突破了50%。上一次出现这种情况，还是在2022年 FTX 暴雷之后的绝对底部。这么想想，是不是特别反直觉呢？当市场上绝大多数人都被套牢，甚至哭爹喊娘的时候，获利盘其实已经彻底砸光了，剩下的全都是不愿意割肉的坚定持有者。但历史证明，这恰恰就是底部正在形成的最高级信号。那么，市场到底什么时候才能涨？富达的2位策略师 Brian Abley 和 Ryan Lazard 给出了他们的长期展望。首先是3大长期底层逻辑。第一，宏观抗通胀和非主权的资产。比特币呢是既有科技股的爆发力，又有黄金这种硬通货的属性。第二，金融基础设施的代币化。传统金融巨头呢正在加速把现实资产，也就是 RWA 以及稳定币搬到 Ethereum 和 Solana 上。第三呢是年轻富豪的刚需。在21岁到43岁的高净值人群里加密资产在他们投资组合中的平均占比呢已经达到了14%。这种世代交替是不可逆转的。那说完了长期逻辑，我们再来看看后市破局的3大催化剂。富达指出，目前呢，比特币正在$53,104的实现价格呢，到$62,660的200周均线之间进行非常激烈的筑底。要真正打破这个区间呢，我们需要重点关注3个信号。第一个信号是 Clarity 法案呢是在国会取得突破性进展。第二个信号是美联储的新领导层给出更加清晰的降息信号。第3个信号呢是美股的 AI 狂热板块开始出现疲态，资金呢要从美股溢出，重新流回加密市场。那好了，看完华尔街资管巨头的这份报告，大家心里是不是更有底了呢？现在的市场就像黎明前最黑暗的时刻，筹码呢正在从恐慌的散户手里慢慢转移到富达、美银这些华尔街巨头的口袋里。如果你的手里现在还有子弹，与其去追高，不如参考富达的数据，在这个筑底区间里做更加理智的规划。那么你觉得$58,000是不是本轮周期的铁底呢？你是更看好以太坊还是 Solana？ 欢迎在评论区留下你的看法，我们一起交流。别忘了点赞、关注，再打开小铃铛。我是你们的加密好闺蜜秘密，我们下期视频见，拜拜。